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天师，感谢您点影片进来。这一次要说的是《1001楼数位》的网游。这等一下是拍到奇怪的东西啊，没关系，画面一样啦，缩小。好，那个奇怪的男人不是 好啦，网游人都风云四哦。那个男人只是这一次活动代言人，还没有要现身哦。我只知道连人都格斗技点。看起来就是想要做他的样子，但是他也没有现身哦，直接连这个赚钱机会都放弃哦，跑来做人都风云四啊。不过不是重点啊，好，这一次的重点是明天中午12点哦，维护之后哦，你在封魔之夜的活动哦，到16号是什么时候啊？下2个礼拜的时间啊，下礼拜二啊。活动期间内充值的金额10%回馈，上限1000为限啊。那这样子，多少才会有10%是1000呢？1万块吗？100的10%是10块，1000的10%是100，10000的10%哦，对了，反正我心算特别差，好，10000块。活动期间累计充值333啊，你只要充到10000，基本上就有333了，获得封魔认同徽章一枚，还行。999的话会获得月黑风高壁纸一张，怎么看起来像海底世界？活动期间内用封魔手里剑熟练度达99以上，可以获得到冻装忍豆装封魔手里剑版。本活动回馈人币与消费奖励将于7月19号中午12点前发送至玩家信箱中，也就是星期二过后的那个礼拜五之前，礼拜五中午之前啊。请于7月19号12点后于信箱中领取，忍币于信箱中保存期限为1个月，奖励于信箱中保存期限为2个星期。啊，它会分成两封嘛，对不对？本活动登入信箱领取期限为8月30结束，啊，就是你8月30没有登入就没有办法收到这两封信了。好，参与活动玩家请记入登入期限。对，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充值活动跟熟练度活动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些留言。这个是可以值得思考的事情。然后老是充值活动确实也有一个问题。然后这边也真的很好笑，我确实10000多块还没用完，现在要在，超级想要用表情包，但是我懒得剪片，忍三联动，好，坐着那个男人，好，总之，后面没什么重点，后面就只是，反正重点已经讲完了，出资，玩封魔手里剑，好，就这样子，好，先快速把这个讯息带给大家，我是天师，这里是天师 GabyJu，喜欢的话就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铃铛、留言，谢谢，拜拜。